啥也没有啊。有毛眼睛，没有眼睛，有眼睛我能看着。那一次就是这样，在草丛里面趴着，戈壁滩呢，一双绿油油的眼睛，离我20米，离我帐篷。我靠，太咬了，这蚊子太咬了，我得赶紧收拾一下。那个狼就在我帐篷20米趴着，盯着我，还好被我提前发现了。清明节啊，清明节不怕，还真能保护你啊！它能预警，它肯定能预警的。飘的话没事啊。大师兄不怕飘啊，所以飘没事啊。我靠，这啥质量啊！妈的，用一次掉了，就那次给我吓着了。那个狼就在我帐篷20米外趴着，我这手电筒稍微一转，我靠，什么玩意儿？一开始我寻思什么宝石啊，知道吧？因为锃亮，绿油油的。后来仔细看那动弹，我操！我才敢反应过来是狼，是狼，狼竟然在我帐篷20米外潜伏我啊！有光是车吗？可能吧，那边有可能有个。刚才我听着个电动车响。笑啥呢？哎，小酒精也喷上了。哎呀，喷点呗。那你油你不喷一喷？水的话不烧了。现在这个季节，如果你不想喝茶的话，不用烧水了。虫子多起来，暖和了呗。晚上最低才零下，不是才1度了。我在往山南跑啊，我没结婚，但是我女朋友在啊。哎呀，黑仔就在周围呢呗，小黑仔在周围呢。刚才估计是飘吧，你就像朋友说的飘。你还有女朋友？对，大兄有女朋友，应该是飘。收拾一下子。怎么围棋？每个人都不同。我把我围棋的方法告诉你，到你那里并不一定适用嘛，对吧？感情这玩意儿怎么跟你说呢？每个人都不同，对不对？
每个人都不同。啊，今天晚上有星星，应该不会下雨吧？收起来。这小虫子是真多呀！简单收一下子，然后把包都封上了。哎呀，这蚊子老狠了！天黑前就回家，我不怕。我该怎么告诉你？大家应该有一个误区，认为感情两个人不在一个地方就会分开，啊，就维持不了。实际这是错误的，因为那种朝夕相伴在一起的夫妻，离婚的也不少，对吧？是不是这么回事？那朝夕相伴、天天在一起的，不有的是该分开分开的，该离婚离婚的吗？所以它跟距离没有关系，知道吧？当你不合适，天天守在一起也没用，早晚有一天还是会分开。黑仔不住帐篷里，黑仔就让他在外头吧，住啥帐篷里？住帐篷里，明天早上我还休息不好，他还得给我吵醒。他住不了帐篷了，因为他早上会给我吵醒。我每天很累，我再休息不好，我再驮着他，那我户外不用骑行了。而且他可能也不爱住帐篷里吧，不管他了，他爱在哪儿就在哪儿呗。小毯子给他一铺，你给我一滴泪。行，收拾的差不多，就这样吧。不卡了，谢谢朋友们的灯牌啊！欢迎大家走进大师兄的直播间。黑仔睡外头，睡帐篷不让我，得睡外头了。今天也不一定，今天还有一点，因为他身上全是土，我想让他睡哪儿他就睡哪儿呗。现在天也不冷了，对吧？为啥让他睡帐篷啊？睡帐篷干啥呀？
为什么我最近鼻子里都是血呢？朋友们，一擤鼻涕全是血。睡不睡车是他的事儿，不用操心他睡在哪儿。那车，那车那个玩意就在那开着，我晚上又不关，他爱睡车就睡车，爱睡地下就睡地下，老操心他睡在哪儿干啥？有啥可操心的？一个狗啊！干到上火，上火他妈也是黑仔给我整的。这都1个月了，这鼻子里面的血，哎呦我靠！我都看不见他的身影，他在那块趴着呢，他都没在这儿趴着。自从有了黑仔，我就没睡过自然醒，真的朋友们，我就没睡过自然醒，全是被他给我哽叽醒的，这点是真烦人。毕竟我本身睡觉睡得就晚。太烦人了这点。我本身我就睡得晚，我休息的就晚，再让他给我吵醒。有时候被你电话吵醒，你还行呗？说多了都是泪。什么都这样啊？那可不是啊。那大飞的大黄从来没有说早上哽叽的时候啊。大飞几点起来，几点去溜达，他就几点了，没有说大飞不起来，大黄搁在那嗷嗷叫的，从来没有。真的，不骂姐骂啥呀我？就我跟大飞待的时间比较长，那就每天就黑仔啊，到点就滋滋，就滋滋。人家大黄从来不滋滋。这野外啊，我正在往那个贡嘎县方向走，山南方向走。鱼都吃完了，感谢朋友们点赞。走，你过去给2嘴巴能顶20分钟，但你也不能总因为他滋的揍他。因为他滋的揍他。他现在是天刚放亮就滋的，他是不是尿尿的问题了？那天晚上，那天早上，我2点钟睡的觉啊，就在客栈的时候，他4点就开始叫啊，4点就开始叫，朋友们。然后那时候天还黢黑呢，我过去给了个小嘴巴，稳当了5分钟。我刚回去刚躺下，哎，他又叫了。我一寻思这不行啊，你这凌晨4点钟你叫，这客栈里人不全被他干醒了吗？我开门就给他放出去了。放时候我回去继续睡，我睡到10点钟，他回来了。他可能想叫我起床锻炼。哎呦我去，你这话都能说出来？他叫我起床锻炼。然后你听我说，头一天晚上他4点叫我，寻思是不是尿憋的？好，我不是睡得晚吗？第二天我半夜12点，哎呀，我带他出去玩去了。
我寻思你有尿尿赶紧尿，带出去玩20分钟。他也尿了。好，你半夜12点，你这么大狗子，你可以到天亮了吧？哎，4点钟他又叫了。这我就确定了，他不是说要出去尿尿，他就是要出去玩。现在给我气的啊！刚过4个小时，大半夜的，我又给他2嘴巴子，哎，又老实了。然后我回屋，我没躺下，我一寻思，啥用啊？一会儿还得叫，我又给他放出去了。这就是你想，我2点钟刚睡着，他4点给我叫醒，我靠，给我熬的。而且他4点给我叫醒，我把他放出去，我又得半个点1个点才能睡着。就是玩野了，对吧？知道吧？玩野了。你让他待着，那他叫我睡不着咋整啊？他叫声不是很小的，这声音比较大的，就是哽咽的声音很大的。我们都在屋里，我在屋里面睡床，他在大厅客栈，他在客栈大厅拴在那个窗户那儿，他都叫的，大家都能听着。夜里静啊，对啊，吹哨，对，你说，这就是为什么我说天气暖和了就让他在帐篷外睡了。我之所以说这个，是因为我想解释一下为什么让他在帐篷外睡。他在帐篷外睡，我不拴着他，对吧？只要这荒郊野外没人，我就不拴着他，他也就不叫了呗。他想干啥干啥去，不影响我睡觉，不影响我休息，知道了吧，朋友们？就是这么回事。我每天挺累的，我还得驮着他啥的，你对吧？你搞得我再睡不好，是不是？这他爱咋玩咋玩呗，他在这睡够了，他想上哪儿上哪儿。在那儿呢。哎呀，哎呀，黑蛋，黑蛋，看我，看我。我知道老爷搞个狗了，咋不看我呢？黑胆，黑胆，你看人家这躺着接近大自然，睡得多得劲儿，这多舒服呀！想在哪儿睡在哪儿睡，想怎么睡怎么睡。生啥气呀？生气！不当揍狗，揍的话没有用。也挺可爱的。哎呀，挺肉乎的。昨天洗了澡，这个身上毛发光亮很多啊，摸起来软了很多。还得给你站岗呢，对，站岗呢。仔仔，哎，像个小球。是吧？像个小肉球，往这一躺。他想清静，对，他主要是想清静一点。你说他咋回事呢？咋回事？你老喜欢逗他，我是稀罕他，知道吧？我是喜欢他，我总想摸摸他。我不喜欢他，不稀罕他，我理他干啥？我一脚给他踢飞他。总夜里叫唤，就是要出去玩儿，啥呀？就是要出去玩儿，我不稀罕他，我一脚给他踢飞他。怕我怕？哎呀，啥也不怕。对。有时候吧，挺招人稀罕，我就想摸摸它，对吧？
清明节之后会不会有鬼？没有。你少稀罕点，稀罕坏了给他。可能就是因为我太稀罕了，给他稀罕烦了。真的，可能我总摸他，给他摸烦了。今天怎么没有月亮呢？小东西，明天早上别跑远了，辟邪的。呐，呐。你们知道我为什么要抖一下的吗？因为很多那些蚊子啥的，就喜欢钻这种包里面晚上，所以你不抖一下，拿到帐篷里，可能10几个、20几个蚊子全在你的包里。睡那么远，他喜欢离我远一点呗。也不远，5、6米。经验吃谈，对，蚊子晚上就找这些旮旯胡同一猫。请你给我一滴泪。感谢各位的点赞，谢谢大家。这水好像停了吧？没听到声音了吗？没停。看见咪咪虾条了，今天买了几个？买了5个，吃了2个好像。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今天大兄就播到这里。第一天骑的比较多，比较累，所以就早点下播了。不用冲点赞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啊！谢谢朋友们，谢谢我青青文珠姐姐，感谢我王大妞姐啊，谢谢宝儿妈妈，感谢国子，感谢直播间的每一位观众啊！谢谢大家，然后咱们明天再见，早点休息，拜拜，拜拜，下了啊，拜拜。哎呀，这老家我啥也没有，我老家啥也没有。来点味精。盖盖3分钟的味精化了，咱就开饭了。林区2万一套。但是我说的不是说农村的那种房子啊，我说的是那种，比如说农村自己有地，但是你不能是东北那种农村太偏了。你比如说很多地方啊，内地的中间的位置，中原地区啊，那种地，然后在地中间，比如说全是小麦，这一片麦田是你的，然后你可以在你的地里面盖个房子，比如说盖在麦田边上，盖一个自建房，2层那种，就小别墅或者现代化的小别墅那种，那是我的梦想啊。不用进帐篷啊，现在天气暖了，姐。天气暖了，不冷了。你没看我外套都没穿吗？调料都在这，没事，吃完饭再收。可以了。鲫鱼豆腐，中间一个鲫鱼，四周全是豆腐。朋友们，这就是今天的晚餐。晚上1度啊！感谢我勇哥啊，谢谢我勇哥的大魔镜支持啊，谢谢勇哥。我就说那个意思啊，关其生，咱就说那个意思。开饭吧。
仔仔吃完了，他吃的狗粮跟鸡胸肉啊，然后我就是米饭配上鱼。这个地方真好，晚上了，风也停了，然后还非常的安静。户外我觉得，如果不嫌脏的话，不考虑天气因素，没有什么恶劣天气，就找这种地方露营最舒服了。1度不冷，晚上最低1度啊。那时候咱肯定是在睡袋里呢，那睡得老香了。现在可能是8、9度呢。鲫鱼烧豆腐，对，现在可能都8、9度。先来口鱼汤尝尝鲜。哇塞，真盖呀！来2块豆腐。我今天刚出发啊，马上就更新了。这是哪里？雅鲁藏布江啊，往山南方向走啊。开饭了，一口豆腐，一口米饭。咱俩吃的每一餐都没有你做的好吃，那哪能？只是我这个环境做这样就不错了。香菜都放了，再来口鱼汤，美滋滋。明天可以去江边看看吗？视频里有啊，我视频里能看到的。欢迎朋友们。这豆腐挺嫩的。后天视频能看到雅鲁藏布江的下奶饭，感觉每一餐都点场了。没差别，点的挺好的了啊。来口鱼肉，朋友们。今天这个鱼肉做的也好吃。在这一块露营不用担心熊的问题。如果现在你往川藏中线走，这野外露营你都害怕，说实话。大家都说露营怕熊，是真的怕。当你真正遇到熊来攻击你的帐篷，说实话，一个人在户外，存活的几率很渺茫。怕鱼刺不敢吃，那就是吃的少，是不是啊？多吃点不就好了吗？有经验了吗？哪个会吃鱼的人没被鱼刺扎过？熊的嗅觉是20公里。我以前听说过是20公里还是40公里，我忘了。哪个吃鱼的人没被鱼刺扎过？鱼籽，这是鱼籽。鱼籽的话比较有营养啊。真的香。树蓝天是吧？
大兄没遇见过，我也不想遇见。那个玩意儿，我跟你说，在野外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，真的。野牦牛在宗县今年遇到了，管用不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欢迎清寒姐。今天不是跟大飞我俩走宗县的时候遇到了吗？真的，遇到野牦牛的时候，你只想尽快远离它，因为它要是真冲过来，你无处可躲，往哪跑？跑也跑不了。别说它的牛角能不能顶到你，它的蹄子随便踩你一脚也够呛啊。是不是啊？叫黑仔上，黑仔早跑没影了，那时候，那就准备个红毯子。鲫鱼豆腐。不一定啊，因为野牦牛并不一定说见着人就干的，他得觉得你有威胁，他才会攻击你。我们遇到那个，但是那个玩意儿，他就盯着你一动不动，那野牦牛就盯着你，就这样。但是熊就像这位朋友说的，狡猾记仇啊，智商不低，知道吧？不是左撇子，视频镜像的原因吧。黑仔在那边趴着呢，哎，过来了，哎，还过来了呢，啊，非常凶猛的狗子登场了，它不吃鱼，黑仔不吃鱼。闻着香味儿，他吃完了，他吃了狗粮罐头鸡胸肉啊。感谢清淡如茶小心心啊。
没拴，不拴着，你没法拴着。拴着它，明天早上嗷，我没睡醒，它就会给我叫起来。我一天挺累的，它再给我叫醒了，不影响我休息吗？所以晚上不拴着，它爱哪跑哪跑，让它在这跑着玩就行了。大兄做的鲫鱼豆腐，感谢清茶小心心联系票啊，谢谢。拴着它，你没法睡好觉。唉，欢迎朋友们来到直播间。这鲫鱼就是刺儿太多了，我说实话。小刺儿太多。就这样看着我，看着我，目不转睛。你现在在哪里？雅鲁藏布江这块儿，往山南方向走啊。人的身体比狗重要，这种常识还用说吗？我吃饭比较快啊。我靠，今天还没黑透呢。哎，晚上那些小虫子怎么都没了呢？不会坏，现在也不会坏的。是不是啊？没脏过。趴着吧，别到处走了啊！哎呀，小崽子趴下了。什么在冬眠呢？刚才来的时候老多了。这晚上了，我寻思开灯不得全过了，还真没有了。能钓鱼的地方咱就钓的。画面那么清晰，开的超高清。小狗牙给我好。晚上啊，对，可能冷一点，虫子都找地方猫着去了。冷了，都找地方猫着。
我用的户外灯啊，我橱窗里有同款啊，我用的山力士的，主打的一个亮。